好，我们大家请合掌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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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无上甚深微妙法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天台四教仪暨教观纲中合说，各位比丘，各位比丘尼，各位沙弥、沙弥尼，各位居士，大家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好，请放掌。那么，我们那。上一堂课呢，跟大家呢谈到了说这个在上二界呢不行称，那么呢主要不行称的原因呢，是因为个别来说呢，这个他没有行称的那种外缘啊，并不是说他断了那个称使啊，并不是这样。那么，上二界能够这样子，当然我们个别就。见惑来说呢，就是这个他呢在苦地、极地、灭地、道地当中各有他的因缘啊、哦。苦因为他就行持，所以在苦的这个身心的这个结果当中来说，他操作的在这个结果，就是他初禅、二禅这样子的一个生命的一个果报相当中呢。他就会行持，这就我上一堂课有提到说，像那个美国在他在打中东战争的时候，他会先用飞机啊去发传单，然后告诉你说，哎，我现在要轰炸，你赶快躲开，那么当然这不叫持啊，但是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就是说他哪怕是作战，他都尽量的，他们在想象中也尽量不要去杀那么多人。那么这就是，你说是仁者之师，那还太过了啦，本来是他出兵去打人的嘛，什么仁者之师呢？但是我们可以看出来，就是说，这个行称，这样在行称，在这称当中的操作也还是有差价的，有的人就慢杀，就这样，我都杀了，那有的人就即便是称，他也不愿意做那么决定，这都是你在那果报当中实践。那有的人，有的人呢，他的文化当中，他就是那么样子的称杀，不同。天人天生他就不会行这种杀，称杀称啊。那在果，所以说苦地当中没有称，极地当中，因为他的因心就要修，想要修十善，他的环境就会让他想修十善，就是环境很重要。在那个初禅以上的环境，他就想要修十善，所以他就没有那个称因，所以呢也不行称。那么呢，他的极地当中是怎么样子，灭地当中是怎么样子不修不会有称的呢？因为在灭地当中，也就是他的结果了，他得那个禅定的那种稳定相。禅定的稳定性，所以他自然就怎么样？那个其性极，那么其性极灭，极静，那种极静就让你心升起那嗔恼相，就不会升起。不是说他一般我们嗔恼都是因为基于我执、慢心。天人有慢心哦，是有慢，可是呢，慢还要再加上一个什么？一个躁动心性，他那个嗔才会升起，不然光是有一个慢心呢，他不会升起这个躁动。他没有躁动的话呢，他还不容易升起嗔，所以他没有那个躁动感。所以灭地下无嗔，因为他有极静性。再来就是说他因为，在修道当中呢，就是道地当中，他能够有机会去听闻教法，修道了就是道地。
有机会听闻教法，使得他呢，要去起嗔呢，那心有那个法喜之乐，有法乐感，哦，法悦、喜悦、闻法生悦，他就不起嗔，这都是福。那么我们上一堂课又特别提到的说，他对于具身的嗔固然是没有断，啊，那么呢一见、三界系或者叫做发德，这三种惑，惑一定是有这三种相貌，哦，就它的起因一定是具身的一见或者是发德的，这三种固然是没有断。这三种没有断，就意味着嗔心没有断。可嗔心虽然没有断了，这三种原因呢，这三种因固然是没有断了，具身、具身依见发德，这三种固然是没有断，可是呢，因为定水极静啊，还有语法滋润。有法的滋润故啊，定水极静，法滋润，主要是讲法滋润的，啊。当然，定水也会滋润它了。就是说，天人即便他没有去听闻佛法，其实他那个定力也会滋润他，那使他在定中很满足，你懂吗？啊，满足的人他是不会生嗔的，脾气比较好，啊，是啊，有修养，啊，是啊。那你越不满足的人，你越躁动。包括你肚子饿也会躁动，也会骂人嘛，哦，一样意思，哦，所以说使嗔心止而不行，重点在这止而不行。这也就意味着，你看为什么极乐世界那么重要？因为天人凡夫天人都能够不起嗔了，那何况到极乐世界，贪嗔痴慢疑，身边戒见邪通通没有，因为周边的善知识、善因缘，让你不起贪嗔痴慢疑。那么呢，讲说教法于极乐世界，啊，这个呢，什么有八功德水，那么呢，新风徐来呢，讲说什么呢？哎，这个四圣地，讲八正道，七菩提分。你想想看，那是不是法的滋润？这些滋润呢，使得你即便是一个凡夫啊。贪嗔痴慢疑，身边戒都不起，啊，不起是没有断的，没有错，啊，就要慢慢的怎么样？慢慢的从福当中的凡夫去悟真如实相，开始悟入所谓的无生法忍。如果你不离开极乐世，如果你是不离开极乐世界修，在极乐世界中一直闻法，一直熏，一直闻法，一直熏，熏到后来你会悟无生，然后才回入娑婆。悟无生是什么？就无生法忍，那就是什么？那就见实相。从实性未满，初住菩萨，你就可以出来了。初住菩萨，你就可以十方化网哦，示现成佛。那一路一直修四十一位法身大士，在娑婆世界有缘地方示现成佛修行，示现成佛利益众生，利益众生，一路一直消磨掉什么呢？尘沙惑消磨掉，然后一直见法性，四十一法身大士呢，就在无量无边的世界当中，已经没有时间长短的问题了，没有了，因为你那个时候心已经见法性了，所以你会随分的因缘利益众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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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是依菩提心哦，没有发菩提心，通通没有这一段了。那你就一路一路一直往成佛路走，所以我们为什么说到极乐世界是阿毗跋致，不退转，不退转是不退转，但是成佛不在极乐世界。你悟无生之后，从第一分悟无生，比如说初住以上，你就原初住了哈，你就十方化网回入娑婆了。讲是讲回入娑婆，但不一定回到我们这个娑婆，无边世界的娑婆世界，无边的娑婆世界你都可以去。去的时候随因缘利益众生，随因缘利益众生，那不是凡夫境界了。那也没有所谓成佛久远这件事情，因为你都能示现成佛了。你不就近佛，你不是就近佛，但你几乎在什么世界都能
随分示现成佛或示现菩萨，看你应该怎么样就怎么样啊、哦。那么去利益众生，一路一直到究竟圆满成佛，这就是法华会上讲的什么无量久远劫以前成佛，你也会走向这条路，无量久远劫的修行。那也没有所谓无量久远劫这种观念，因为时间没有自信啊，所以也没有所谓多久成佛，没有啊，你随时就已经在成佛的状态当中了，是这样。那也没有所谓离生死啊，因为你必须入生死才能利益众生，所以这个就是所谓的原教的所谓什么呢，所谓生死即涅槃，这都是在进对凡夫的修行最快的就是进极乐世界，然后发得无生法忍，然后随路说婆啊，一路就是这样修，不必多说，你自然会知道怎么修。要往前的话，也会有菩萨教你，二弟教初弟，三弟教二弟，一路一直教，乃至于这个十回向教十住，十行教十回向。十回向教十行，啊，那十地教十回十回向，这样一路教，这都不是凡夫境界，这都是什么？这都是灯所就是见法性的菩萨的境界，原教菩萨的境界，一路涅槃门成佛，啊，这种成佛都不是重点了，到那个时候成佛都不是重点，利益众生，顺你的。菩提心利益众生才是生命的一切，所以我就说了，菩提心是带领成佛的究竟究竟用意的用心的，到极乐世界也一定发了你才有慧己回路说佛，那凭这念心一路成就，一路成就啊，这就是修行的样貌了啊、哦。修行的样貌啊、哦，好，那么这样大家了解了哈、哦，所以这些呢都是，你可以看得出来说，虽然他没有断嗔心，可是谁止而不行？光这句话四个字“止而不行”，就是非常非常的令人感到振奋，而且重要了、哦、好，那么接着呢，往下看啊。因此上二界四地下除了美地下皆除嗔以外，其余的劫死都如欲界、啊、都有。换句话说，每一界呢如欲界，这三十二每一界都除四种死，除四个死，苦集灭道以下都除，各都除一个死，所以嗔死，所以三十二减四，苦集灭道各除一个死，那么就是除四个死，那就变死二十八死，所以说有二十八烦恼，烦恼死。那么色界无色界都有二十八，那二十八加二十八是五十六，所以接下来你看下面那句话，正文里头接着这句话，也就是注解六零五啊，二界合为五十六，并前三十二合为八十八十，算数而已嘛。二界合为五十六，二十八加二十八不就五十六吗？五十六加上欲界的三十二，那不就是八十八死吗？就是不生了。所以以上所说八十八死，乃是依阿毗昙、俱舍等论而言。若依毗婆沙、长阿含、大智度论、诚实论等，更有断三劫之说。所说不同啊，乃是依其根性及深浅不同而立的。那么什么叫断三劫啊？这个就是我们在这个注解当中，我们多了一点概念给大家了。其实可以不用解释这些啊。如果按照他这个表面文字的话，那算给你听，你大概就解读完了啦哈。啊，不过就是在牟润大师的注解当中，他也有提到所谓的断三劫了哈。那么这个稍微点一下子也可以。
那怎么那段三节往下就说了啊？就说阿含以长阿含经来，不是长啊，长了长阿含经呢来说的话呢，得须陀含、斯陀含、须陀含、须陀含、须陀含果，不堕恶道，就是出果了啊。须陀含、斯陀含二果，阿那含三果，阿罗汉四果。这原文翻译音是这样，须陀含，斯陀含，这个不堕恶道，然后他呢最多七往返，必得正，所谓涅槃就是小乘果，因为是阿含经所说嘛，所以阿含经是引这段文，他说断三劫的人呢，也就是所谓的正出果的人。他最多人间天上七次往返，所以可见呢、啊，在天上是可修的，不是也不是完全不能修，啊、哦，也不是完全不能修，就是要看人呢、啊。哦，你是个凡夫做天人，那就你就天上你还是凡夫嘛。这个时候你所证得，你没有证果位，当然你不能修。但是如果你是证得果位的人，天上人间，天上人间来去各七次。来去个妻子，你就能怎么样？最后在人间成佛，或者在天上成佛，哦，一定就是七次满了之后，哦，往返一般都是在人间成佛了啊，七次必得涅槃。大智度论说了，佛告舍利弗去，佛告舍利弗，菩萨摩诃萨以法眼知世人随性行，世人随法行，世人无相行，世人行空解脱门。世人行无相，空无相，无愿啊，无相无作，无作了啊。无相就是，无愿就是无作啊。有时候讲无作，有时候讲无愿啊。行空无相门，行无相门，成空解脱门；行无相解脱门，行无作解脱门，得五根啊，五根乃是五力啊，信、净、念、定、慧这五根啊，五根得无间三昧。无间三昧就是他不间断的能够观，啊，能够观什么？能够断观破，观破这个这个结死，那么得无间三昧故得解脱智，解脱智故啊，那么加上了常解脱故作常断啊，常断什么三劫，那么有众见。疑啊，斋戒取，有众见，见疑，众见就是就是什么，就是那个见取见，那么疑，贪嗔痴慢疑的疑啊、哦，那斋取见就是戒取见的，世人名为须陀洹，那么世人得思维道，薄淫嗔淫秽痴，淫怒痴就是贪嗔痴啊。那么当得斯陀含，就得就更轻了，对于贪嗔痴更轻了，就是恶果了，还有贪嗔痴，但是更轻了。那么呢，增进思维道，增进思维道呢，就是修三果了，断淫怒痴，其实加个痴字了、哦、那么得阿那含，得三果。那么增进思维道，再继续修思维道啊，就是思维再增进的来修什么？所谓思维道就是断思惑啊，断思惑都是思维嘛，所以是思维道。思惑以能断来说，就是用思维的，用思维，不是用见解看破。见解那就见到位，那就是说出果而已。以后都是思维道修。那断见惑啊，断思惑啊，那么呢，增进思维道，断色染无色染，就色界跟无色界，往后全断，欲界到三果断尽，到了四果的时候，三果相于四果的时候，就要断什么呢？断色界无色界，所以说你看，断色染就是色界，无色染就无色界，染就染浊了，有时候经的翻译不太一样，这样而已。染浊，那么无明慢掉
等，通通断。断这个无明是指什么无明啊？是指那个见识无明，就断尽了。慢，他把无明单独说，主要就是贪嗔痴，主要就是那个痴，慢，贪嗔痴慢那个慢，因为他没有嗔嘛，那么是断慢。掉，掉是什么样的？就是说你要出，你要证得最终的阿罗汉之前哦，你对那个声闻的无声法，也就是所谓的我无我无我无我见哦，你还会有一点那种什么呢？疑惑，这就是掉。在三果还会这样。大的无明固然可以断了，可是最终要证入那个无明感无我的时候呢，你还是会，因为你对无我太熟，有我太熟悉了，你懂吗？那对这个我见了，还是会有一点直取害怕，害怕说，怎么会无我这样啊？这就是一种掉的心。掉本来的意思是掉取，七上八下不确认。不确认或者不稳定，掉去是这样，那就是还不确定，它不全然是疑啦，因为疑指的是指对缘起法的那种疑心了，它已经没有了。可是真正要进入到那个无我相上去，它还是有一些忍心，就是那个忍啊，就是那个暖顶忍是第一。最后才真正证入四果嘛，那个四第一之前的暖顶忍，那个忍心，那个忍是要掉，掉就是有一点抓不住那种感觉，那就要忍住，忍住那个念头。我们当然没修到那，我们不知道了。那我模拟给我这里两个掉，就是我形容给你听，就是那个感觉。它最终要破我。那你这个破我就要进入阿罗汉，你对最后这一念这个我执啊，这个我见要把它丢掉之前，你会有一点不确定，就暖顶忍那个忍的状态，所以会掉，掉。那最后呢，忍没有了，四第一一刹那十六心就无间的这个十六心修上来啊，八忍八智修上来，你彻证。之后呢，证阿罗汉，这些都在很短的时间呢、啊。理论上说很短，但也有人拉长了，这根器不同。像以菩萨来修，就是佛了哈。佛的话，他在人间示现，那就是他坐上那个菩提树之前，还是内凡位，还在凡夫相哦。但一路修呢，这几刹那几刹那就修完成，有人是这样。啊，也有人这个几刹那修好久，一世来修。阿罗汉，三果呢不往返，就是一来不来，就是他一往生呢是三果往生的话，到天上去完成证阿罗汉果。有人是天上证三果，那来人间一世。投胎人间一世，然后证果，证阿罗汉果，也有这样，所以样貌就千差万别了，就各种样子都有。各种样子都有。好，那么这就是讲他的那个断三劫的那个状态。那么好，再接着我们就看这个文啊、哦，接下来看这个文。世人名为这个得阿那含果，那真净思维断染无色染，色染无色染，无明跟慢掉得阿罗汉。世人行空无相无作的三解脱门，得五根故啊，得无间三昧。这无间。就没有间断的一路怎么样，一路往这个无我上中修，
啊，这我们之前有讲过，这无间修，八忍八智，啊，这得无间三昧，故得解脱智。你看解脱智就八忍八智啊，得智啊。那么得解脱智故啊，知所有即法皆是灭法，作必之佛，是为菩萨摩诃萨法眼净，就是大智度论当中，提到的这些啊，这声闻人啊，他做辟支佛修法的时候的样貌，这当然他牵涉到他们的根器啊。那么，知所有即法即是灭法，所什么所有即法，即就是十二因缘，十二因缘的逆向当下就是生死的即灭。所以这就是根基比较利的众生 的修道人了，讲众生不好听，就修道人。十二因缘，无名缘行，行缘事，事缘名色，名色缘六入，六入缘处，处缘受，受缘爱，爱缘取，取缘有，有缘生，生缘老死，忧悲苦恼。这就是即法，即就是苦的因呢，苦的因这样流转出来的。无名缘行，行缘事，这就是苦的因相。这也叫做极嘛。那么你逆向呢？无明灭则行灭，行灭则事灭等，最后呢是生老病死灭，不就是极相的一一在开始每一项从无明灭掉，那就一路就往下灭了，是不是？所以极法即是灭法，皆是灭法，他就能够悟十二因缘的什么不可得的面相，在十二因缘当中见到面相，那么做必是佛，这就是菩萨摩诃萨法眼净喽，是为菩萨摩诃萨法眼净。如果修声闻的菩萨行，他是进一步的，还会怎么样灭习气？但是呢，他就是以必是佛为基础，观这十二因缘。的观法，他不是以声闻人的观法，他是以这个为基础，因为他根系立了嘛，他是多怎么样，多进一步的利益众生，那分更清习灭尽习气，这就是菩萨所说的。所以当他看到这样是法眼净，那还要再进一步利益众生，那么成就什么呢？成就这个菩萨行啊，像世尊来人间示现就是这样，示现声闻法的菩萨，就声闻这三草二木中的三草的大草，小草、中草、大草，示现这样，只有空性见，那这就是菩萨法眼净了啊。复次舍利佛啊。菩萨摩诃萨知是菩萨初发意行檀波罗蜜，就是世界忍尽禅的布施啊，布施乃至行般若波罗蜜，就是说般若波罗蜜啊，这六度成就性根、精进根、信心念定慧呢。性根呢，就五根当中的性根跟精进根。他怎么修的呢？初发意行六度。成就性根跟精进根，那么呢，善根醇厚之后啊，用方便力为众生受身，就是他示现到十方去了。啊，该以何身得度，他就也会示现那个身，当然这不叫得度，这就是说他示现到那里去利益众生，为众生而受身，乃至于呢，若身。比如说若生，就是譬如说了若了生到萨大利，萨利就是那个王族，作为王族大姓，你说他为什么不投身为最高种族的婆罗门？不行啊，因为婆罗门是世间外道修道人啊，婆罗门教呢，外道修道人，那这样的话他不能够行大利益功德，他要做国王大臣，他才能够做大利益功德相，所以他会投胎做萨提利。你看那世尊不也这样吗？
投胎做王子嘛，对不对？他不是去投胎去那个什么做那个什么做那个外道的修道人，他不是这样，他是投胎做王子，王子再来出家去跟外道学，然后舍掉外道来证成佛，对，他是这样。他如果没有要做出家人，他就在人间做人王啊，利益众生。你看我们法华经上多少的人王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那乃至于那个 做王子的，有没有？都是世间做王子，有没有？然后乃至于做王子再来度国王修行，净眼净藏菩萨啊，是不是这样的？哦，那么药王菩萨固然不是了，净眼净藏他就世间中 成为王子。太多了，都是示现这样，他不会去示现那个最高种姓的那个萨那个婆罗门身份，不会，他会示现萨利、萨地利大姓，高门大姓，就是那种啊那种富贵人家啊，是这样。所以其实哈，这个佛教是也要用心去度那个富贵之人，你懂吗？富就是有钱人，贵就是那个身份高的，最好能够度总统，或度国家领导人，其实还是要的啦，还是要。不是说我们去谄媚，也不是说我们要借由国家力量，不是，政教还是要分离。但是我度你，你就懂佛法，你懂佛法，你的施政就能够慈悲为怀。有什么？有智慧嘛？那这样话不就是透过你这位师父去影响了那位国主啊？国家主人因为你的道德招感，而他就去实践很多善巧的施政思维，那不就这不就是一个出家人或者是一个菩萨，他行菩萨道最好媒介吗？所以他会投胎到刹帝利亚大姓，啊，若生婆罗门中啊。大姓啊，或者当然也会去生婆罗门呢，或者居士大家呢，这啊，乃至于生四天王处，四天王处那就已经到天上去做护法，乃至他化自在天处，这都在欲界哦。你知道为什么？欲界的众生苦恼重啊，更需要你度啊。啊，四禅天以上的人哦，他的禅定功夫强了，有时候他没那么苦，你也比较难度。最好度的都在欲界内，一定的嘛，对不对？有欲在即有苦，你看没？欲界天人也有苦，当然呢，欲界、色界、无色界都有苦，但他那个苦相对就轻了。欲界天人苦重，乃至他化自在天，于菩萨于其中成就众生呢、啊？你看，在这种成就众生，随其所乐皆给予。皆己施之啊，己在念己啊，皆己施就供给布施给他。那么意敬佛世界，直欲诸佛供养恭敬。意敬佛世界，清净的国佛国世界，也就是佛的什么的报身土当中，你也会有的，也会投身到那里。那么就直欲诸佛喽。我法华会上不也很多这样吗？对不对？直欲诸佛，然后听闻佛法，与诸佛所修诸供养，有没有？那供养什么呢？供养什么花呀？乃至音乐，供养种种伎乐，种种的这个六尘供养，然后呢，哎，能够增上你的福报。你要知道，福与慧哈，理论上说佛法是智慧而解脱。可是下手修的时候，你要福慧双修，尤其是福要先修。你如果福没有，你连听智慧的福报都没有。我告诉你，现在在忙，你也不可能在电视机前面或者电脑前面听现场转播，你忙得要死，为了赚钱。那你也不可能呢，有那个福报会遇到你相应的师父。所以说自古以来就是说福能润慧，刚开始没智慧，那个不是你要硬攻攻那个智慧哦，我没智慧，那一直听经吧，越听越糊涂，修福报去。
所以我是主张居士们听打修福报，很辛苦啊，听打教稿很辛苦啊，都不能动，要专心啊，打瞌睡也做不来也不行啊。那么三两头要没成绩出来，那个师父就开始在 LINE 里头问人了啊，在 WeChat 里头问了，哎，怎么没有稿子出来啊，你紧张了，赶快做啊，这就只能修福报啊。福报有了，哎，怪了，福报有，你看古人不讲吗？福至心灵，福要到你心就灵了，灵就是有智慧了呗，所以从来就是以福润慧，尤其是修菩萨行的人，大乘的人，大乘人没有福报，大乘人不思议法门，你哪里悟起啊？你再听了也是鸭子听雷，听不懂。可是有了福报，哎，怪了，两句话你就触类旁通，所以一定是福慧双。你看福慧双修，把福讲前面，就这样。你看六度布施摆前面，施戒忍静惭愧，你看吧，智慧摆第六，当然它是最重要。不过呢，先布施，这样听懂吗？是这样。所以大乘法为什么会那么注重这个利益众生的行为？啊，你利益众生，你要不发菩提心，你利益众生都会生烦恼啊，还会贪爱众生，完蛋，对不对？啊，发菩提心是什么？菩提心与实相见相应，以大悲心为缘，以善巧方便为成就，为完成。你要没善巧方便，完成不了啊。那你要没大悲，动不了动作，你会懈怠。那你要没有实相见，那你会起分别啊，你重量好重啊，行菩萨道你会觉得有得失啊，哎呀，好多人听法，哇，好高兴，你讲了半天三个人听，哦，没劲儿，不想讲，你就起分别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空心，所以说实相见大悲心善巧方便，三者如顶这三角来支撑什么？支撑你的菩提心。那实相见就是般若智慧咯，大悲心，法华会上讲，着忍入一入大悲寺，做法空座，法空座就是所谓的实相座。忍入一就是一种方便，你要行菩萨道，大家呵斥你呗，障碍你，妨碍你啊，好，乃至于讲《法华经》，哦，大家攻击你，说你是这个好名好利，乃至于大乘非佛说，那你要着忍入一啊，那就是方便。所以方便大悲跟实相见，那藏传佛教讲空正见的，或者叫空性见的，那我们天台宗就讲实相见。我在随月抄当中有把它改一下，是这样讲。这样啊，这是真的吗？哦，好，那么这个就是，这个的修诸这个智慧啊，修诸这个福报啊，啊，那么呢，菩萨于其中间住啊，成就众生，随其所乐而己施啊，亦敬佛世界啊，直欲诸佛啊，供养恭敬。你看，修的是供养法。你觉得，哎，你见诸佛不是去听经闻法吗？跟他一起修行吗？你怎么尽在做供养的事啊？你供养完了，你就知道怎么修了。他的一说法，你马上当下开悟了，就悟了。所以修供养就是修啦。那不是啊，不是用脑筋在那边想是修吗？是啦，可是呢，思维分别不是悟的方法而已，思维分别往往是用你的经验，能悟刹那之间遇境对缘就悟，那没理由的，那就是你的福报因缘到了，因缘到了就悟了，你想破头你不不悟，时间到了就悟，是吧？里面虚云和尚啊，一辈子这样修苦恨，
他58岁的时候呢，在早上起来，一定行水，禅堂里头行热水，给他喝嘛，一定喝杯那杯热茶嘛，水而已啊，加盐，退火。啊，可能那个禅堂都暗暗的哦，灯了一小盏，那可能那个一大早起来啊，大家都昏，有点昏沉了，那个水啊没倒好，倒到他手上，他这么一紧张，手放开。玻璃这么破，那个杯子啪嗒破在上面，哎，当下一切执着粉碎，他悟了。你说他怎么思维的？没有啊，他在之前思维也没悟啊，啊，这在当下有没有思维？好像也没有啊，咚一下进去，那都是已经福报因缘准备好了，你知道吗？他那个时候身体是很虚弱的，你知道吗？他已经掉进水里好几天，死活被救回来。救回来的时候，他不敢说，他不说。高敏寺，他在高敏寺开悟，他不说啊，不说，人家就要求他说：“哎，那你刚来啊，你领点执事，在禅堂里领执事啊，因为他住过禅堂，领执他不要，不要怎么样？不要好像被打香板还是怎样？”他也忍下，也不说，做到怎么做到遗精哎，他身体很虚哎，你就照这样讲，他有什么有什么本钱去开悟啊？哎，就是开悟，因缘到了就是开悟。什么原因？发菩提心。再来，他对参禅有信心。第三，他真的是提遗情，提起遗情。然后第四是更重要的。他置之 生死于世外。第五，他融入大众当中。第六，大众给这个因缘，给这个禅堂的因缘。所以我说紫观堂很重要，就这样，给这个紫观堂的因缘，那他去做了。所以他这样这么众多因缘呢组合，哦，我们不敢说缺一不可啦，哦，但是你看。成就就是这样，这些不是你那个脑子在那边思维的，声闻法就是用脑子思维，用 有限的经验去思维，它不是大乘法，是不思议法，它因缘具足，在对的方法上运，所以你看他供养恭敬供养尊重赞叹，他修的是这种法门，你法华经上处处都是这样，修供养修赞叹恭敬随喜流通赞叹随习读诵说法兼行六度正行六度，五品弟子会不会也这样修，哦，你看啊，乃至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而这样子成就 正等正觉，他不堕声闻必是佛，是为菩萨摩诃萨法眼净。接着呢，这段文就在讲什么呢？讲他从声闻法转到阿罗，转到那个菩萨啊的这种修法啊。摩诃止观卷五说：出果破所破如劫40里水啊，功夫甚大，恐闻者生疑啊，略断三劫啊，余禅不尽啊，如一滴水。思虽未尽，见已无余。就思惑虽然没有断尽了，但是见惑已经断尽了。所以他用的是三劫而已，他不讲，他只说断三劫，不说断这种88死啊，不说断这个81品啊，怕太众生怕，哇，好路好远呐，好烦。好，不能讲好烦，好难呐，他不敢修，所以世尊有时候只说断三劫而已，这样讲啊，说断三劫。那么，所以你看功夫甚大，恐闻者生疑，所以略断就是断三劫。那么释教于集注记啊，他就解释云呐，长明引这段话呢，就解释。或存为实啊，而说，但说断三世也。或实啊，未顿，
或死未顿，有时候为那个顿根，他那个害怕。哦，你跟他断88死啊，81品啊，哇，算了，好了，我不跟你讲那么复杂，我跟你讲断三劫就好。所以说四十多断三，啊，断三四劫。那么呢，止观准大经啊的大般若经，大经大般若经啊。迦叶问了，如来说须陀洹所断烦恼啊，他说如断如劫40里水啊，云何言断三劫？哦，哪三劫啊？就这么简单。我见，那个身边借见邪的那个身见，我见，非因即因，非因即因就是那个借取见，啊，那么疑。只讲断疑，啊，只讲断疑，疑就是见解上面，就只讲这个，那这就是见惑喽。所以你看断见惑就要出果须陀洹断见惑，要断40里水啊，你会害怕，哇，要断88死哎，哦，我怕啊，没有那么多，三劫就好，断三拱劫就可以了。就我见断掉，哦，啊疑断掉，好，那再来呢？非因即因断掉，啊，这样你就可以证了，真的，啊，那这样看起来只断三样而已，蛮简单的哦。啊，我又敢修了，这样你懂吗？那你说哪有这么好处啊？哦，啊，88死一下子变成30，三劫其实也可以讲30，一下变成30而已，哦，3个死就搞定，哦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啊，其实是这样，这叫包裹。光一个见识啊，就包裹好多内容了嘛，这样懂吗？啊，你专攻，让你这样专攻、专攻、专攻，攻到后来也会经历过，这就这个天台有这么一个比喻啊。我告诉你说，一章突破，在第二章再戳破，第三章再戳破，我干脆告诉你说，三阶段断穿破，那断还是断那么多。可是呢，我只叫你做三个动作，跟一张一张的翻，一张一张翻，看起来好像不太一样，而且断法都一样，断的内容是一样，但那就跟你简单的说，断三次，三个阶段，这样断，好像厚厚的一本书，厚厚的一叠纸，三次切断，跟那一张断割断。第二张割断，第三割断，感觉起来哦，这个很烦，一张一张割断很烦。我一次这样切好像比较容易，但切还是一样啊，断还是要断尽，没有可以偷懒的，没有可以偷懒。不过呢，确实有欲减为反，欲繁为减的这种功效，哦，所以说为顿根人他会害怕。好了，我就另外一个说法，说断三劫。主要就是说，我见非因即因，就是借取见，借取见，还有疑，贪嗔痴慢疑的疑，疑往。佛言此三众啊，亦摄须陀洹啊，亦摄须陀洹，须陀洹、斯陀洹、阿那含的须陀洹就是出果人，一切所断，一切所断结故，就是所一切所断结，就是一断一切的见惑。这里的结是指见惑啊，断一切见惑。那么辅行摩诃止观辅行引大智论这么说了：三劫身惑真上，啊，这三个劫呢，让你那个无，让你这个惑贪嗔痴这个见惑能真上，啊，所以要断它。你看那个疑啊，容易疑，对法有疑，你很难修。你就贪嗔痴，你就断不了，对吧？身见、边见也很难断，你不要疑就没事。所以疑也是，所以身见、借取见，跟疑心，你看身见呢，身62种邪见、外道见，这个，以前这个在别的地方有说到啊。62种外道见，都是一身见来的。那么色啊，五音
色受想色受想行识分别会起这个六十二种外道见，这你就不细说了啦。啊，戒取见呢，生一切苦行，执着一切苦行为因，啊，这就很难修了。执着一切苦行，疑于过去一切处生犹豫，过去一切处生犹豫，什么意思啊？就是你过去有一切的善处，与法相应处，你怀疑真的有效吗？如果有效的话，我现在为什么还在受苦？你看是疑，对不对？那就不会增长过去的善。照说以生善而令增长啊，现在就疑了吗？有效吗？我每天这样听课，我烦恼还是这么多，有效吗？我看算了，不要坚持，不要坚持。你看是疑，有没有？再来，断恶。你看他没断恶，他不是还那么自在？啊，我断恶了，我想吃荤，我想吃肉，那断恶，那师父一直叫我要吃素。你看那个家伙吃荤，不也活得好好的？疑，就断恶你生疑，修善你也生疑。于过去的善法没得善处，看起来没得善处，你生疑；过去的恶法看起来没有恶相，你也觉得对断恶也生疑。于过去叫生疑，因为你必须对过去的认知正确，你才会修未来嘛。啊，你对过去觉得善恶的那个价值感呢，给你混乱了。有啊，太多了。一般凡夫不就这样吗？对不对？他对他自己的善恶原因，他不太觉得是善恶什么，那是什么大不了的？真的吗？真的吃荤不好吗？我觉得还好哎，没营养。真的要离欲吗？真的有佛法放生真的得好处？你看放生不得害放死吗？你看那么多鱼也死掉了。你看。他就是要说一些反话，对吧？这就是疑。所以这三种结哈，是结中之结，你懂吗？这给就是结生死结，生死结中的生死结。你说怎么这三结怎么没有贪嗔痴？我不跟你讲，贪嗔痴这都是疏远的，对见惑来说都是疏远的，都是疏远。哦，我们上一次不讲那个表格吗？我们下一堂课再讲一遍，都是疏远，所以你不要以为三劫就会有贪嗔痴，贪嗔痴在见惑来谈的话，它都是蛮疏远的，没那么样子的轻，轻的是身见、戒取见跟疑这三种啊。好，那么呢？所以三劫啊，真生祸真上，又生祸，而且还真上那个祸。你比如说生见生六十二种邪见外道见，戒取见呢生一切苦行，而无益苦行。修一切戒取见的执着外道苦行，没得利益，疑于过去一切生犹豫，就这样哦。那么这三劫，所以为什么要谈三劫？为什么谈三劫就这样来了啊？好，好，那就这样啊。再来，时间已经到了，我们把这段文念完。那么又世尊说啊，断八十八死啊，即无量苦啊，名须陀含。对，八十八死。但是呢，则受化者生忧，生忧虑。哎呦，这样这么麻烦，何能拔除八十八死大树啊？哎呀，好辛苦啊！哦，这样子，害怕，何能拔八十八死大树？哦，就不能拔哦，好辛苦啊。那么渡八十八死大河啊。
若佛三劫者，受化者欢喜。可以哦，才三劫而已，不难嘛。好，断我见，断戒取见啊，断疑就好了。我只要努力的不要生疑，好，我努力的断生见，我努力的断掉什么呢？断掉错误的戒律死守，我要行正确的戒律，这样，这样就可以断正出国哎，啊，正出国就入狱流了嘞。哦，不，就入出国流，出国线，出国了，那我就做圣人了，那我不说，这样看起来不慢呢。所以有时候佛都会讲断三劫，这样懂吗？所以最终要结束这个八十八死，这我跟大家提一下，这叫三劫，本文里都是没有的，好，让你知道说也不要这么担心啦，你化繁为简，其实就三劫。这古来的注释书少说这样，现在我跟你说了，让你会觉得怎么样？比较可以修。好，那么这样知道了哈，我们就先上到这里。向下文长，复以来日回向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法门无量誓愿学，佛道无上誓愿成。自归佛，当愿众生体解大道，发无上心。自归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。自归身，当愿众生同理大众，一切无碍。愿以此功德庄严佛净土，上报四重恩，下济三途苦。若有见闻者，悉发菩提心，见此一报身，同生极乐国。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陀佛。